普贤文殊乃释迦如来之二谢寺，这个谢寺这边啊，这边有啊，就是立于佛莲榭旁边的菩萨，这个好，很好懂啊，站在佛旁边的两位菩萨啊，有谢持的意思。我们常讲啊，是佛的两个助手啊，啊，两个帮手啊，帮助佛教化众生啊，一个比较智慧，一个比较慈悲啊。文殊代表智慧，普贤代表真干呐。啊，表行门，文殊表解门。啊，每一个菩萨，每一尊佛了，都有两位菩萨。表法就这个意思，一个代表智慧，一个代表行动啊，这个智慧要落实在生活，落实在中工作，落实在处事待人接物啊，就是实践啊，他还真做到啊。现在讲，一个是老师，一个是教练啊。文殊是老师教学的，普贤是教练，带着你干的啊，没有人带着你懈怠啊，懒散偷懒不干了，普贤带着啊。那么在中国过去，帝王培养下一届的接班人太子啊，有老师太师，有少师啊，太师就是好比我们现在讲的佛，少师呢就是菩萨啊，少师是教练的啊，他有三个老师啊，太师、太傅、太保啊，三师啊，地位很高啊，皇上的顾问啊，太子的老师，太师教治国平天下这些本事，太傅啊教伦理道德啊，太保教健康保健，这三个老师啊，起居生活他照顾啊，他给你讲解，智行呢是少师、少妇、少保啊，这三个人是智行的啊，就是太子学了之后要真干，他们三个带头啊，所以朝代世世代代能够延续下来，延续几百年啊，涉及二十多个帝王，就是这么教出来的。如果末代帝王他不听话啊，他的父亲死了，他继承王位了啊，太师太保的时候统统废除掉，不要了，不听他们的了啊，贪图享受
啊，喜欢别人称赞，过就忘掉了。啊，政权就被别人取代了。啊，古代这个培养接班人，那个方法好极了。啊，政治是在讲不是制度问题，制度没问题，什么制度都无所谓，最重要是人呐。啊，你看培养他，有健康的身体，有伦理道德，有广博的学问，他就能治国。啊，这三个主导的老师非常重要，真正是在全国选出来的，有德行，有学问，啊，有爱心，啊，周武王死的时候，儿子10岁，啊，周公摄政，啊，成王的三个老师。太师是姜太公，太傅就是周公，啊，太保是他的小叔，啊，所以有成康之治啊，成就成王啊，周朝的成王、康王。啊，那是太平盛世啊！啊，成王10岁，你看，得这三个好老师，啊，大臣里面有子弟，啊，跟皇帝在一起学习，跟太子陪读。实际上就是下面一个朝廷，啊，陪读，太子对他们每个人都清楚，啊，将来哪个做首相，哪个做尚书，他心里就有数了，所以一点都不乱了，啊，一代一代的沉船了，啊，而且政策。一代一代也沉传下来了，它不会乱的。这个方法好极了。